原标题，坠毁的战斗机在法军面前燃烧，一个半日百万士兵投降。1943年在东线战役中的德军部队，严酷的天气使他们的进攻受到挫败。在苏德战争前期，尽管德军一路高歌猛进，但依旧小看了苏联冬天将军的战斗力。1940年5月在法国境内，一架德军战斗机坠毁，燃烧起火焰，旁边是一对法国士兵。法国人或者没有能够想到，他们在德军的闪电战下坚守了不到一个半月，上百万士兵成为了德军的俘虏。1945年1月，盟军进攻至卢森堡，一名美军医疗兵在雪地里拖着他手上的战友，此时离德国败亡已经不远了。1945年4月，美军在冲绳岛一个海滩登陆，美军士兵正在搬运军用物资。在冲绳岛胜利之后，美军距离日本本土仅仅只剩下约350英里，日本败亡在即。在克里米亚半岛战役中，德军士兵坐在军用摩托车上，后面跟着军用吉普车，士兵脸上带着微笑，应该是获得了一场战役的胜利，从而心情极好。诺曼底战役中的美军部队，远处是一辆 M10 坦克歼击车，近处是一辆哈雷摩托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